锦龙，我有很多的痰，黏黏的、透明的，我不咳嗽也有，尤其是吃了甜的东西。请问我应该用什么贴片？贴在哪里？我已经用了贴片5个月了。啊啦，来 c o n y 你开麦一下。OK，如果你一直会有很多痰黏黏的东西，当然我们不讲有手术的后遗症啊哈。第一，一定要先戒掉任何的奶制品。你觉得你吃了甜的东西，你就会咳，很多时候是因为甜品里面都有放奶。OK，来 c o n y 你开麦一下 c o n y Hello，你也 c o n y 好 c o n y 你好，哎，你启龙。的这个痰黏黏的，你都嗯，是咳出来，你的鼻涕会有吗？好像会有，每次好像鼻子敏感啊，鼻子很多鼻涕会吗？会呀、鼻子很敏感的，每次很也痒啊。是很敏感的。你睡嗯，觉穿长裤穿短裤啊？穿短裤恭喜你了，穿长裤吧。你穿了长裤，明天就好了，一半了的啦。啊，但是很 OK，痒的，有时候鼻子很痒很痒。了解。我觉得你这个问题应该是蛮久一下了的。So 你对，so 你先穿长裤先，然后你慢慢发，你去拍一个照片，拍你的大腿，看你的大腿会不会有很多的那个橘皮组织啊，就是哎呦，你觉得那很多好像绵绵这样的、水水这样的、软软这样的啊，那个就是湿气来的，不用担心。你哦去啊，我以前还没有贴片的时候，贴了这5个多月之后，我感觉到我的大腿这里好像那个皮肤组织也比较好，比较亮，比哎，较滑，而且那个也没对对有这样呃以前这样很多对，蜂窝组织啦，就像你所说的啦。哇塞，哇，谢谢你，嗯哇 c o n y 你这句话真的 amazing，你知道？OK，等一下我会加强你讲的这句话。所以你看到那个，你每次一抓起来，一觉得很多蜂窝组织啊，这些都是湿气来的。所以你戴了贴片后，啊它已经把你一部分的湿气排掉了。可是因为你还在穿短裤，它的湿气还是会进来的，所以你那个咳嗽很难断根的。可是整体上你会发现到你吐出来的那个量啊，跟那个时间啊，比以前没有戴贴片之前好了嘛。打个比方，可能以前一醒来了就到11点、12点，现在可能10点就没有掉了。有发现到吗？比较短了那个时间。会比较少啦，现在少哈，OK，以所以 前是 life 来你讲。整口痰这样很多，现在会比较少了。Amazing，所以这个就是贴片在然后还有帮你做的。还有另外一个 improving，就是一个看得见的果效，就是本来我有蝴蝶袖很暖的，而且是好像皱皱的这样，但是用了贴片哇之后，我觉得那个蝴蝶袖好像比较我的蝴蝶袖那里比较结实，哇，amazing 啊！也也紧致了不少了。哇，通常人家是看脸的，你是看手跟脚啊，厉害了你。有人讲你看起来比较好看，比较年轻了嘛？嗯，有啦，比较亮，但是因为我的那个眼袋，蛮，之前还没有贴片之前是蛮严重的，但是啊，现在用了那个阿拉米达，阿达维的，阿达对，维的之后呢，就会发现那个眼袋消了蛮多啦，但是啊，但是那个黑色的那个因为眼袋以前一直很很重嘛，所以对有一层是比较黑黑的，还没有对，完全的。好，没有问题，这个是时间的问题罢了。可你的手也好了，脚也好了，你无蝴蝶袖啦，你的气色啦，这些都慢慢消掉了，眼袋也消了，很厉害哦咯。5个月嘞，人家如果是去做雷射的话，那个蜂窝组织脚要做一个，手要做个手术，还要做2边，眼要做2个，你才5个月戴个贴片已经有这个效果，很 OK 了。剩下的我们从生活方式去改变，它会好的更快。第一点，穿长裤。你现在看到的眼袋啦这些东西，你是经常穿短袖的是吗？是啦，我很少穿长袖。对呀、就 OK。我讲的短袖是你甚至是露你的肩膀，就是露到这个地方的是吧？练你的没练到有没有没有，你的肩膀，我一定还是有 有 cover 到，袖子，有一还有 点袖的 cover 啦。这样 啊。OK，这样不是大问题。这样你的睡觉先穿长裤先，好，这样我如果我要贴那个卡努辛的话，刚才我听到那个见证，那我可以贴吗？可以啊。你要贴那个地方也是贴在没有问题。哪里啊？比较好？乳头跟乳头之间，就是那个胸跟胸之间的那个对凹的地方啊。
乳头跟乳头就是我们的中心这个地方。哦，OK，OK，晚然后啊，上贴啊，再问你这几个问题。白天贴白天晚上都可以，看你哪个地方，OK 你比较舒服。OK OK，然 OK，后啊，你讲你吃了甜的东西都会咳嗽的话，如果你真的要嗯完全断根的话，奶制品就不动咯，牛奶啦、cheese 啦、cheesecake 这些都不动。好，OK，嗯，你会经常动这些东西的吗？我很少啦，但是我是喜欢好像吃甜品啦，好像说哇，呃呀，波波渣渣啦，这些啊，绿豆酸冷的啦。呐，这是啊啊，OK OK，这样好。OK，如果它是没有奶制品的话，像可能讲说那种绿豆沙啦、红豆水啦、黑啊糯米，黑糯米还 OK 啦，就是这种也要有那种奶制的，那种有牛奶做的 cake 啦、cheese cake 啦，啊这种我就不建议啦，其他还 OK。，OK，可是好的，重点吃什啊，么不重要啊，重点还是你要穿长裤。好好的，OK，很快的啊，你相信我啊，你拍个照片，你会吓死掉的。你明天一早上起来你就哇，彪哎，这么一下子改变了这样多。我想问一下，你在还嗯，没有遇到赖飞之前，你在你这个咳嗽、鼻子敏感跟咳嗽很多痰的这个问题啊，你已经看了多少个医生了？吃了什么药了？吃了什么保健产品了？其实我是不相信吃药的啦，我的人是这样，我没有吃药，我也没有 I 去 see, 看医生。I 但是 see，好像在5、6年前，因为是 COVID 的关系嘛，所以对我有去做一个check up，然后对他也放那个内窥镜下去看我的鼻子里面有没有生东西呀、这些，对但是出来的结果他说没有，只是我是一个敏感的一个问题而已。对啊，OK OK OK OK，这样子，这个敏感的问题就是医生不懂的问题，他就讲是敏感，其实就是你的寒气的问题。OK，寒气哈、韩气，你好的，相信我，你这个很快看到改变的，恭喜你！只要你是没有吃药的人，你的寒气不是因为西药的毒的寒气跟寒，你这个是湿气罢了，只是你的也困进到大腿，你的大腿会可能比较绵绵一点啊，粗粗啦，你这个很快看到改变的，你一定要拍照片。好 OK 啊，谢谢你啊，Conny 啊，OK，谢，OK，拜谢，拜。Thank you，拜拜。没劲啊！刚刚我们才讲说，一定是穿长裤的，一定是穿短裤的，鼻子敏感。你看又来一个，我、一直咳嗽啊，一直咳嗽啊，会不会有鼻涕？鼻涕也是很多啊，鼻子也很多很敏感啊，是不是穿短裤的？我、是有穿短裤的。你们有没有发现到哈、记不，我们按10个了，可能12个都是这样子讲的，有吗？有的话写个555这样，敏感是流鼻涕10个啊，12个都是讲对了，我穿短裤的。有没有发现到？有没有发现到？有的话你们写个555下。guarantee 的，所以我想跟你们讲，其实健康很简单，一点都不复杂。所以那天我跟那个他们香港会员第一次跟他们聊天聊这么久，所以我就讲说，你懂以前我们的中国人的历史啊，那个皇上啊生病，他要吃药，那种御医啊，就是皇上的医生啊，会开药方嘛，开，他开了药方的话，直接煮给皇上吃的没？没有的，他要经过几个人看的哦。给他经过给谁看？他经过给不同的将军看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好像讲，可能苏丹生病，医生开药，他要给那个 minister 看的哦。OK，你觉得这些 minister 如果他不会药的话，他可以吗？不可以的。所以以前的历史，每一个人对养生有基础的认识，就好像我们今天对数学这样子。今天我们每个人对是3+3等于6，3乘3等于9，数学是我们的基础知识。养生反而觉得很难。可是以前的人没有数学，以前人的基础常识就是养生，所以连什么打仗的将军啊也会看点药方，不然会给人家害死吗？可能太监会懂一点啊，宫女会一点像大长今吗？所以以前呢，我们的中华的历史啊，每一个人都懂得养生的。只是西方的文化一来，他帮你剥离掉这个地方，他让你觉得养生很难很复杂，不要浪费时间去学，交给医生。有问题问医生，他读了10多年的书，一定懂得比你多。结果14年的懒惰长的问题，常年真的问题改变不到，1年来费改变掉了。很多年的这个鼻子敏感的问题啦，跟你讲是敏感，可能喷了很多的药了，还找不到，结果穿一个长裤，我跟你讲一定搞定了。重点是还没有穿长裤之前，带了个贴片，他发现到蝴蝶袖紧致了，
大腿的那个寒湿的那个蜂窝组织累积出来的湿气排掉了，然后还有讲什么了啊？眼袋变得比较小了，amazing 了。医生只会讲敏感，只会开敏感的药，开 antihistamine 给你咯，开了几辈子了，再吃 steroid 咯。所以医生真的是没话多啊，叫什么？真的是他没话多，他没有办法了的。doctor 他真的不懂，他自己也知道我不会，我上了10多年的书，我也只是开这几个药，其他我记不住，因为其他的开的药现在没有卖了，我看的书是50年前的书，所以你们还不 pick up 一下？